好运常来天富贵，吉星高照永平安，年三十贴对联，三哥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、啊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健康幸福，万事顺利，惹你家好运。正不正？正嘛。我们这边都是年三十早上贴对联的。啊、好像会，你这右手这边高了一点。对呀、啊。啊。五福临门，走，我去老房子贴。我们这种没人住的祖屋也是要贴春联的。大年三十晚上都有吃芹菜蒜的习俗，藤菜熟加料酱五级。现在把大蒜的头部切开，蒜头部分比较难熟，又先炒。先把五花肉炒一下，把大蒜头先炒一下，再下蒜叶，炒蒜不宜放盐，又加鱼露。蒜也不宜炒得太老，太老油重。藤菜绳加六五级藤。三哥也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猪年大吉。